我等一下呢就要去机场了，然后准备去 JB， 然后现在呢什么都还没收拾，因为我刚早上就是去忙着拍影片，然后忙东忙西的，然后出门寄东西等等，回到来就已经没有时间了。那现在我们赶快就先收拾呗。我现在不知道要收什么衣服，因为其实明天我去 JB 是要拍影片，然后需要用到很多的服装，然后我需要自己准备，所以我有点迷茫，我不知道拿什么衣服。连身裙、家居衣服、长袖衣、办公室服、独立女性专办半休闲的衣服、studio 拍摄衣服。幸好赶得及这个时间到这边。不冷呢，还好，可以跟镜头嗨一下吗？我在拍 vlog。Sorry， 迟了，谢谢你来接我。哇，这里就是我今天要睡的地方。厕所长这样，啊，很累哦，我的样子。嗯，好可怜，今天要一个人睡。刚刚的 flight delay 一个小时，本来可以前一个小时到，然后现在已经是晚上11:30了，我才到酒店。其实我从去年12月到现在，已经是 JB 的常客，我应该来了3次，这3次都是来拍摄影片。这一次也是一个人来的原因，是因为也是有点太临时了这个工作，所以我就想。就是趁这个机会让你们来陪我工作一天，所以我这次的影片的主题应该会是陪我工作的一天吗？陪我工作一天，或者是看看我一天都在干嘛等，应该是吧。我现在呢要去卸妆，然后梳洗一下，准备睡觉了，因为明天要很早起床。那我们明天早上见。现在呢，我已经打扮好了，然后6:30去吃早餐。现在正好6:20，所以呀，幸好来得及吃。我竟然是最早来的。She'll be very busy today, and she looks so lovely. Thank you. 然后前面是两位 videographer. She's getting ready. So today's scene was to find the video. Okay, ready? What are you doing, Brian? 蚂蚁。我们这个影片就是 Lily 的 vlog 了。I'm helping you. Thank you. 我们现在来到了 studio 拍摄，要晒太阳的 scenes 都拍完了，然后现在过后应该都是 indoor 了吧？哇，这 studio 好漂亮。准备了，嗯。OK， 准备好了没有？没有。一球击中。哎呦！我拍你的时候你就没有中了啊，多一次机会啊。OK， 完美完美 ending。 他蹦极开心哦，弹这个。
反动路数。哇 ，You got a full point。在 CIQ， 然后现在刚从新加坡回来。对啊，其实是我是要拍一个刚从新加坡回来的戏，现在要上车返回 JB 的那个戏份呢。他拍着我的，他拍着了。You don't even know. One take. 特地过来这里拍了，然后就回家。She nailed it. 终于来到最后一个 scene， 给大家看这里的夜景。JB 的夜景。Hi， 我今天的男搭档，最后一场戏的男搭档。Nicholas， 是吗？是叫 Nicholas？ 是，我是叫 Nicholas。等下会给你们两杯酒。尬聊。真的 OK。Thank you 导演 ，Thank you 凯伦 ，Lily Shen， 拜拜 Nicholas， 谢谢大家，耶。一路顺风。OK， 我要回 KL 了，拜。拜。